宝贝儿，来吃雪糕。哇，漂亮的米奇耶！好冰啊，姐姐，我咬不动。那是个小果冻吧？姐姐，我没吃饱。那你想吃什么呀？我还想吃小果冻。那你等着。当当当，漂亮的果冻来啦！哇，是甜甜圈。漂亮的蓝色玉米，黄色西瓜果冻，可爱的蓝色小雪人哟。哇，好可爱呀！红色乐高积木果冻，漂亮的树叶型果冻。哇，绿色，还有华夫饼哟！哇，这么漂亮的果冻，好多好吃的果冻呀！伙伴们，赶紧吃吧！先来一个漂亮的小人果冻，还在对我笑呢。你们喜欢吃西瓜吗？你们快看，黄色西瓜果冻，橙子味的西瓜果冻哎！哇，看起来就很 Q 弹，比想象中还要好吃哎！苹果味的。哇，漂亮的甜甜圈，这一口超过瘾呀！小时候我最喜欢吃华夫饼了，今天姐姐把它给我做成了果冻。哇，我的乐高积木，这是第一的积木，给我偷偷拿过来了吧？哇，漂亮的蓝色大玉米，伙伴们来张嘴。今天吃的好满足呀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！宝贝儿，来吃雪糕。哇，好大的西瓜雪糕哟，我要吃。哇，小球球，我没有吃够，我还要吃。你还想吃什么呀？这个红色西瓜味的好好吃呀，我还要吃。那你等着。当当当，小熊西瓜雪糕来啦！哇，好可爱的小熊哟，有胖嘟嘟的小鱼呢，可爱的红色佩奇，可爱的小兔子。哎，这里还有一只小兔子。哇，这是一个大脚丫呀！哇，好多雪糕哟，伙伴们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先来一个漂亮的大脚丫，哈嘿！夏天吃雪糕也太爽了吧！小猪佩奇，有没有和我一样喜欢小猪佩奇的呀？刚才的小鱼你们喜欢吗？没有西瓜的夏天是不完整的，还有冰淇淋哟。我爱这个兔子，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兔子吗？凉凉的，我爱了爱了。好多个冰棍啊，都是西瓜味的呢。伙伴们，你们猜我吃了几个呢？雪糕好吃，可不要贪多哟。好了，今天的雪糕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，来吃糖。哇，酸果条哎。好酸呀！姐姐，我没吃饱。那你还想吃什么呀？我想吃绿色的巧克力。那你等着。当当当，绿色巧克力来啦！哇，是糖果玩具形状的耶！绿色的小树叶，可爱的 M 豆。哇，好大一颗 M 豆啊！漂亮的小雪人。哇，你看它都热化了呢。绿色小橘子哟。哇，可爱的绿色小猫爪也热化了呢。伙伴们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先来一个绿色小猫爪。哇，好甜呀！再来一个橘子吧。哇，绿色小勺子，我来了。淡淡的苹果的香味，我喜欢。啊，这个巧克力都热化了，都拿不起来了呢。小雪人，你可要坚持住呀。好香呀。哇，我的超可爱的 M 豆，每一颗都入口即化呀。哇，我喜欢的绿叶，朋友们，你们看，它也热软了。嘴巴都黏糊糊的呢，不过今天巧克力很好吃呀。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，来吃雪糕。哇，是酷乐米小雪糕哎，冰冰凉凉橙子味，我好喜欢。那再来几个橘子味的小冰块吧。冰冰凉凉，酸酸又甜甜，我好喜欢呀。姐姐，可是我没吃饱，我还想吃。那你还想吃什么呀？我想吃橙子颜色的巧克力。那你等着。当当当，好吃的巧克力来啦！漂亮的鱼尾巴。美丽的 M 豆，黄色小猫爪，大玉米，不一样的鸡蛋哟，这么多好吃的呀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哎呀，谁在捶我呀？吃一个猫爪巧克力吧。不对呀，姐姐，这个明明是辣平糖嘛。不过今天辣平糖也很好吃哟。姐姐，这次你又套了我。哎呀，姐姐，怎么回事呀？我的鱼尾巴怎么断了呀？里面加了好吃的果酱，都是你爱吃的呢。姐姐，你今天做的玉米有点丑啊，它长得好像巧克力呀。哇，这是什么呀？鸡蛋型辣皮糖。又是美好的一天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，来吃雪糕。
冰冰凉凉，好好吃呀！姐姐今天都是粉色的呀，那你还想吃吗？想吃粉色，那你等着。当当当，粉色小白兔，粉色咕噜米，两个在一起才不孤单哟。还有一个粉色大玉米，再来2个粉色小橘子吧，你看它都要化了呢。粉色小猪猪，哇，粉色碧琪，粉色小冰棍吧。哎，这里居然还有一个呢，你真幸运呀，都给你吃。哇，好多冰棍呀！姐姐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先来一个粉色大冰棍，咔哧咔哧，小时候的味道呢。是老冰棍的味道耶，淡淡的甜味儿。还有一个大玉米耶，每次吃玉米都超过瘾呢。骷髅米，哇哦！你们喜欢骷髅米还是美乐蒂呀？我喜欢史迪仔，嘿嘿。小白兔，佩奇你来了，今天终于穿上粉色衣服了。今天吃了超多哟。冰冰好吃，可不要贪多哟！又是美好的一天哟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！宝贝儿，来吃雪糕，好冰爽，好舒服呀！绿的味的雪糕我也喜欢，姐姐我没吃够，那你还想吃什么呀？我觉得蓝色的很漂亮，那我们接着吃蓝色的吧。那你等着。Later。当当当，蓝色甜甜圈给你，蓝色小熊，蓝色胖仔鱼，这么可爱的小鱼要成双成对哟。小雪人雪糕。还有哆啦 A 梦哟！哇，哆啦 A 梦哎！哇，这么多好吃的牛奶雪糕，姐快给我吃吧！先来一个哆啦 A 梦小雪糕吧。会跳舞的小熊来啦！好好吃呀，就是有点冰牙呀。小胖鱼，哎呦，还有小胖鱼呢！小胖鱼，你不要画嘛，我马上把你吃掉。妈妈，我最爱的甜甜圈来喽！再来一个小冰棍吧。这是什么呀？有没有小伙伴们喜欢小汽车呀？我喜欢小汽车。猜猜我今天吃了多少种雪糕呢？又是美好的一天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！宝贝儿，来吃果冻。哇，是葡萄味的蓝箱子果冻哎，香甜葡萄味的，我好喜欢吃。姐我还想吃。那你想吃什么呀？我还想吃这个紫色蓝箱子果冻。那你等着，当当当，漂亮的蓝箱子果冻来啦，是小猫爪哟！哇，可爱！还有一个漂亮的立体魔方呢，再送你一个水晶大爱心吧。胖胖的小鱼仔，水晶小雪糕也送给你吧。果子，你喜欢哆啦 A 梦吗？喜欢耶，蓝蓝胖胖的，好喜欢。来，给你个哆啦 A 梦的，哇，超大个耶！这么多好吃的果冻，话不多说，赶紧吃吧。小猫爪必须成对的来哟。妈妈不让我吃雪糕，说吃雪糕会拉肚子，今天我就不吃了，吃一个小果冻吧。Q 弹弹很爽口，超大个的魔方果冻，这该从哪里下口好呢？果冻好吃，可不要学我一口闷哟，不然会噎到的。哆啦 A 梦蓝胖子，我要对你下嘴喽！可爱的胖胖的小鱼仔，每一颗都甜而不腻，我好喜欢呀！伙伴们，你看这个爱心多漂亮呀！你们能给我一个小爱心吗？吃饱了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！宝贝儿，来吃雪糕，雪糕大板哎！姐，我还想吃，小伙伴们说还想看我吃绿色，那你等着，先来一个绿色大冰球，哎呀，啃不动呀，那来一个绿色小猫爪吧。这谁家的小猫爪这么可爱呀？多看绿叶对眼睛好哟。姐，你在里面又加了蓝箱子吗？对呀，味道还不错。还有一个小猫爪，是小猫爪还是小狗爪呢？管它是什么呢，只要好吃就行。再来一个绿色的冰包子，冰包子不合我的嘴巴型号，嘿嘿，吃这个榴莲吧。当当当，会跳舞的小熊来了，还剩下最后2个小冰棍了，小伙伴们来张嘴。今天吃了好多呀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！宝贝儿，来吃雪糕，冰冰凉凉，太好吃了耶！哎，把冰块给我吃，太大了，都吃不下了呢。姐，我还要吃，那你又想吃什么呀？我想吃蓝箱子果冻，隔壁小朋友吃的蓝箱子果冻把我馋坏了呢。那你等着，蓝箱子果冻来啦！
哇，是果冻包子哎！这里还有一个红色呢，让你吃过瘾。这个也很漂亮哟。绿色小方棍来一个，想不想吃这个呀？哇，是鱼尾巴哎！这里还有一个漂亮蓝箱子雪糕呢。伙伴们，果冻姐姐都给我准备好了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先来一个漂亮的杯子果冻，绿色小冰棍，里面加了一些蓝箱子，口感别有风味。再来一个小雪糕，蓝箱子雪糕你们吃过吗？噔噔噔，漂亮的美人鱼。我的冰包子在哪里？冰包子在这里。噔噔噔，冰包子，它是果冻包子。伙伴们，这么大的包子，来给你们吃，来张嘴。这包子太噎人了，好大一颗呀！今天吃了好多好吃的，又是美好的一天。伙伴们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，来吃果冻，哇，猫爪果冻哎，香甜草莓味的真好吃。姐姐好好吃啊，我还要吃，你等着。当当当，美味的榴莲果冻，还有甜甜酱果冻哟，哇，甜甜圈。粑粑果冻，哇，好可爱呀！小拼图，多来几片吧。姐姐就这些呀，肯定不够我塞牙缝的呢。别着急嘛，看我送你一颗夜明珠。哇，还有夜明珠呢！当当当，哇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也太酷炫了吧！这是一个超大颗果冻哟！哇，姐姐，我迫不及待想吃了，赶紧给我吃吧。哎呀，话说大了，吃不下呀。来，好玩的拼图给你。姐姐，你不会是把弟弟的拼图偷偷拿过来了吧？当当，漂亮的榴莲，Q弹弹，全部都是草莓味的呀！奇奇怪怪的果冻来喽！我记得我吃过一种粑粑糖，也很好吃。小伙伴们，你们吃过吗？也是粉色的哟！噔噔噔，甜甜圈。今天果冻吃的好满足呀，又是美好的一天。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！宝贝儿，来吃雪糕，哇，是西瓜哎！蓝箱子味的耶，好多博主都在吃这个蓝箱子，我都馋坏了呢。姐，我还想吃，那你等着。Later。当当当，橙色小人冰，哇，可爱！橙色榴莲冰，大大的甜甜圈冰，可爱的鸡蛋冰，萌萌哒的小熊冰，哇，这么多呀！姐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哇，是圣诞小人哎，美味的蓝箱子加在里面，别有一番风味。一股淡淡的橙子的香味，哇，这个好像鸡蛋呀！冰凉，很爽快。甜甜圈，甜甜圈太大了，都吃不下了呢。可爱的小熊，蓝箱子冰块我真喜欢。今天太热了，吃的我冰凉凉，好舒爽呢。姐，我还想吃，都被你吃光了，没有啦。那弟弟的小雪糕给你吃吧。哦，弟弟回来不会打我吧？草莓味的果冻我喜欢。又是美好的一天哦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果子在吃巧克力，哇，可空巧克力，浓郁的草莓香，还有巧克力，真好吃。姐，我没吃饱，那你想吃什么呀？我想吃果冻，彩色的果冻，那你等着。当当，彩色果冻来了。咦，这是什么呀？大粑粑，它是粑粑果冻啊，还有一个红色水晶玉米，蓝色小方块，还有大眼睛果冻哟。哇，等，我想吃。黑色 M 豆你吃过没有啊？没有，我要吃。这么多好吃的果冻呀！姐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先吃一个大眼睛果冻，你一直盯着我看干嘛？我把你吃掉。QQ 弹弹橙子味，黑色 M 豆快过来！黑色 M 豆都化了。草莓味的水晶大玉米 ，QQ 弹弹短，好可爱，好好吃。蓝色宝石来喽！这宝石如果戴在脖子上一定好看。好多果冻哟，超开心！哎呀，好热呀，又热又渴。哎，再给你一个绿色小冰棍。哇，绿色小冰棍。果子，你吃饱了没有啊？吃饱了，又是美好的一天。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果子来吃雪糕，哇，是果冻雪糕哎。果冻雪糕太好吃了，姐，我还想吃，那你等着。当当当，漂亮的果冻雪糕来啦！哇，漂亮哎，绿色 M 豆。还有美人鱼哦，哇，绿色美人鱼，快看看这是什么？是米老鼠。答对了，再来一个果冻条吧。果冻条很好吃，再给你一个吧。哇，这么多果冻哎，姐，我们赶紧吃吧。今天是苹果味的雪糕哟，这样一大口吃老过瘾了，哈哈。接下来吃什么呢？苹果味的果冻条，吸溜一口，感觉像在吃面条一样。
我的 M 豆怎么变成果冻了呀？不管了不管了，尝尝好吃不好吃。漂亮的美人鱼来了！哇，这美人鱼尾巴也太像美人鱼尾巴了吧！颜值好高呀，我太喜欢了，我就喜欢吃这种漂亮的小果冻。哎，它已经面目全非了，这是什么呀？哦，原来是米妮呀，上面还带着蝴蝶结呢。米妮，快过来！再给你几个辣平糖吃吃吧。哇，姐姐你又做辣平糖给我吃了，姐姐你太好。乐高小人了。好了，今天糖果就分享到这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果子来吃辣平糖，哦，好漂亮的辣平糖呀，一个大 M 豆，嚼起来好解压呀。蓝色可乐瓶，我想吃这个辣平糖好久了，姐，我没吃够。那你还想吃辣平糖吗？对呀，那你等着，当，漂亮的辣平糖来啦！可爱的 M 豆，紫色小猫爪，紫色可乐瓶，这里还有一个哦。哇，这个是夹心的诶，哇，好漂亮的美人鱼尾巴呀！可爱的小海豚，还有一颗蓝色宝石呢！哇，这也太漂亮了吧！夹心蓝色宝石呢！哇，这个我也想吃！这么多美味的辣平糖呀，伙伴们，我们赶紧吃吧！先来一个紫色可乐瓶，钻石来喽！在网上冲浪的时候看到小伙伴们吃，可把我馋坏了呢！今天终于吃上了。葡萄味的小猫爪也很好吃，很有嚼劲。可爱的 M 豆，这是谁的小骨头呀？这个吃起来也太解压了吧！蓝色小鱼快过来，夹心小勺子，漂亮的美人鱼，这个我老喜欢了呢，我要吃。今天吃了好多辣平糖呀，吃的超过瘾呢！伙伴们，你们吃过辣平糖吗？今天的辣平糖就分享到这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！宝贝儿，来吃甜甜圈，哇，是甜甜圈冰块耶！哇，绿色小冰球，如果放在可乐里喝，肯定好吃。好冰牙呀！姐，我还想吃，那你想吃什么颜色呀？我还想吃绿色，那你等着，绿色小雪人，哇，绿色的，我喜欢绿色 M 豆，你个甜甜圈吗？还有可爱的小熊哟，再送你2个小勺子，哇，这勺子可以吃饭吗？这是可以吃的勺子冰，哇，太好了，我们赶紧吃吧，先吃一个绿色勺子冰，绿色 M 豆，酸酸甜甜苹果味的呢，小人在对我笑嘞，小人，你终于过上冬天了。很扎实的口感，我喜欢。小熊，别着急，我现在就把你吃掉。哇，超大颗的甜甜圈，来张嘴。甜甜圈太大了，一口吃不下呢，嘿嘿。我最喜欢吃玉米了，今天是苹果味的玉米哟，一股淡淡的苹果的香气。大玉米，来张嘴，伙伴们，我吃喽。牙齿都给我冰掉了呢，伙伴们，你们喜欢今天的绿色冰吗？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，来吃巧克力，抹茶味的我喜欢。巧克力好好吃呀，姐，我还想吃。那你想吃什么颜色的呀？我想吃彩色巧克力。那你等着，彩色巧克力来啦！绿色 M 豆，漂亮的蓝色榴莲，可爱的小猫爪。红色美人鱼尾巴巧克力哟，哇，好漂亮呀！乐高积木巧克力是弟弟家的乐高哟，还有纽扣巧克力呢，哇，这也可以呀！漂亮的勺子巧克力，哇，这么多好吃的巧克力啊！姐，我们赶紧吃吧！哇，是漂亮的玫瑰花耶！七夕节快到了，提前祝你们节日快乐，宝贝们！吃饭的小勺子也可以做成巧克力哟，我爱吃的 M 豆。猫猫到处在找纽扣，原来变成了纽扣巧克力。漂亮的榴莲，你相信世界有美人鱼吗？这个巧克力也很好吃哟，甜甜的呢。记忆的乐高零件变成了巧克力呀。今天吃了超多巧克力哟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，来吃雪糕，好大一颗呀，都啃不动了呢。哇，红色小冰棍，
小冰棍真好吃，姐，我还想吃。那你想吃什么颜色呀？红色和绿色，让我选一个吧。那今天还吃绿色吧。那你等着。当，绿色小雪人，绿色大粑粑，绿色冰球，绿色小冰球，绿色玫瑰花，绿色 M 豆，绿色奶酪，绿色陀螺，最后再来一个绿色大玉米吧。哇，这么多绿色呀！姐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可爱的绿色小冰球。冰球在我嘴里打架呢，嘿嘿！哇，今天的 M 豆好漂亮。绿色的玫瑰你们见过吗？是小老鼠最喜欢吃的奶酪哟。戴着帽子的小雪人，独角兽化了。今天的玉米格外的晶莹剔透。啊，超大一颗冰球哎！今天的冰粑粑也格外的漂亮哟。今天吃了超多冰哟，又是美好的一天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，来吃雪糕。哇，蓝色雪糕哎，冰凉凉，好喜欢。蓝色雪糕棍，牙齿都快给我冰掉了呢。姐，我还想吃，这次我不想吃冰棍了。那你想吃什么呀？我想吃咚咚咚的果冻。那你等着，咚咚咚，小果冻来啦！哇，这明明就是鸡蛋嘛，这是果冻啦，蛋形果冻。哇哦，还有一个红色、蓝色 M 豆，魔方果冻，好漂亮啊！蓝色小橘子果冻，哇，可爱的蓝色，迷你小熊果冻，哇，这也太小了吧！串果冻给你吃，哇，这漂亮的方块糖。外面这么多好吃的果冻，我们赶紧吃吧！圆圆的果冻。圆圆的好可爱呀，一口吃下，太过瘾了，不过差点把我噎到。小橘子果冻我也喜欢吃，我要一口把它们全吃掉。魔方果冻，哇，这个魔方也太漂亮了吧，把我都吃噎着了呢，不过超过瘾哟。再来个果冻串串吧。吃的好满足，今天吃了超级多的果冻，又是美好的一天哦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，来吃雪糕，哇，蓝色冰球哎，冰冰凉凉，我好喜欢。冰激凌，还有个小熊啊，好凉爽，好舒服呀！姐，我还想吃，吃了这么多还没有吃够呀。我真的好想吃呀。那你想吃什么呀？我还想吃雪糕，甜甜的雪糕。那你等，甜甜的雪糕来啦！哇，是粉色的诶，还有两个蓝色的呢。哇，蓝色小雪人，两个金色的哟。哇，金色好漂亮。这是啥呀？金色小脚丫。先吃两个金色的吧。哇，是绿色的诶。好可爱的小汽车呀，一股绿豆的香气。是抹茶味吗？哦，对了，我说怎么这么熟悉呢？香香的抹茶味。再吃两个蓝色的吧。可爱的小雪人儿，漂亮的紫色，这个圆墩墩的好可爱呀！果子你可不能囫囵吞枣了呀，慢慢的吃，刚才包装纸都没有打开，你都着急吃呢了，看你狼吞虎咽的呢，嘿嘿，太想吃了，冰冰凉凉的，太解暑了。伙伴们，我今天总共吃了多少个雪糕呀？咱俩凑个数吧。哇，还有一个可爱的佩奇，佩奇你怎么变绿了呀？吃饱了，又是美好的一天哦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宝贝，来吃雪糕。哇，是百香果哎，我喜欢。哇，这个大脑袋也太吓人了吧！酸酸甜甜，很好吃。哇，好大的佩奇雪糕呀！好冰牙呀，我根本都咬不动呢。姐，给我换一个好吃的雪糕吧。想吃什么雪糕呀？我想吃气球雪糕。那你等着，气球雪糕来啦！哇，这是什么呀？黑葡萄吗？气球雪糕啦，绿色气球雪糕，紫色气球雪糕，粉色气球雪糕，还有一个漂亮的红色哟。哇，是五彩斑斓的气球雪糕耶！伙伴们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先吃两个黑色的，嘿嘿。吃的太快了，都没有吃出啥味道呢。是不是很像你吃过的爆浆葡萄呀？葡萄颜色。这到底是什么颜色呀？我最喜欢吃绿色了，这绿绿的颜色看起来让人心情很好呢。还剩下最后一个了，伙伴们来张嘴。
今天吃了超级多的雪糕，伙伴们，你们喜欢吃哪一种呢？这里还有一个雪糕棒棒糖呢，哇，这个留给伙伴们吃吗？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来吃巧克力，哇，勺子巧克力，我爱吃，粉色的好可爱呀。姐姐，我没吃饱，那你还想吃什么呀？我还想吃粉色的巧克力，那你等着，当当当，粉色巧克力来啦！哇，粉色小可乐，还有粉色小章鱼，粉色大脚丫，全部都是草莓味的巧克力哟！哇，闻起来好香啊！粉色橘子我还没有吃过的，这也太香了吧！姐姐还有什么呀？当当当，来给你梳梳头发吧。我没有头发，我不要梳头，不是真梳子啦，这个是梳子形状的巧克力。哇，也是粉色的耶，姐姐太漂亮了！这么多粉色巧克力哦，伙伴们，我们赶紧吃吧！先来一个粉色小章鱼，粉色小可乐，没想到是脆脆的口感。哇，好可爱的小脚丫哟！伙伴们，你们快看这个漂亮的橘子，你们喜欢吗？就光这颜值我就爱了。噔噔，这里还有一个超大巧克力哟！太棒了，太棒了！今天吃了超多巧克力哦，太甜了，我去刷牙了。伙伴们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，来吃棒棒糖。糖果好甜呀，可是我想吃果冻。今天你想吃什么果冻呀？上次小伙伴们说我的蓝色果冻看起来可好吃了，没有看过瘾，想让我继续吃蓝色果冻。那你等着。Later。宝贝儿，蓝色果冻来啦！哇，蓝色方块果冻哎，蓝色长方形果冻。哇，这个也漂亮。快看花朵果冻，哇，这个也好看哎！哇，都是蓝色的耶！别着急，这里还有呢！哇，水晶果冻包子哎！哇，好大，好喜欢吃啊！姐，我们赶紧吃吧！先来一个漂亮的小花朵 ，QQ 弹弹，还是喜欢的口感。漂亮的果冻来喽！伙伴们来张嘴！漂亮的正方形果冻来喽！夏天吃这个好舒爽呀！宝贝们，你们想不想吃呀？来，张嘴！当当，果冻包子来啦！哇，好漂亮的蓝色果冻包子呀，看起来好好玩呀！来，我们赶紧吃吧！哎，忘了，小伙伴们来张嘴！这么大一颗，小伙伴们，你们猜我能一口吃完吗？我来试试吧。吃完了，伙伴们，你们看我吃的这么卖力，能不能给我一颗小爱心呀？好了，今天的果冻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！哎，冰包子，果子来吃冰包子。哇，我要吃，好冰啊！姐姐不过瘾，我还想吃。那你想吃什么味道的呀？我想吃可乐味的。那你等着。哇，可乐冰块，先来一个漂亮的可乐玉米，漂亮的可乐小勺子，还有漂亮的小猫爪，多来几个小猫爪吧。浓浓的可乐味呢。伙伴们准备好了，我们赶紧吃吧。先吃这个小勺子吧，它都化了。哎呀，我的可乐小勺子呀！冰冰凉凉的，一股冰沙的口感。冰可乐可真好吃啊！好喜欢这样的冰沙，你们想吃吗？我这里还有一个超级的玉米可乐诶，一股淡淡的玉米香甜，哇，寒气逼人，太凉爽了，我热坏了，我迫不及待想吃了呢。伙伴们，我吃了，哎，伙伴们你们先吃。好，粉丝吃完了，该我吃喽。哇，这也太冰爽了吧！今天吃了这么多，太爽快！哎呀，不好，我肚子疼！伙伴们，冰块不能多吃呀，我要去 WC 了。哎呀，去趟 WC 我又饿了，姐，我饿了。哎，可乐冰给你喝。哇，又是可乐。这是个粑粑糖，以毒攻毒，哈哈。粉色粑粑糖，你们吃过吗？原来是水果味的软糖哎，我喜欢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宝贝儿，来吃果冻，是果冻呀。可是今天我想吃巧克力，姐，想吃巧克力呀？那你等着。当当当，美味的巧克力来啦！哇，是冰淇淋巧克力，我喜欢。还有小熊巧克力、骷髅饼巧克力、迷你小汽车巧克力哟，可爱的熊仔巧克力、乐高小人巧克力。哇，光看我都流口水了呢。大脚丫巧克力，当然少不了小脚丫巧克力啦，还有漂亮的宝石巧克力呢。佩奇巧克力来喽！我爱佩奇，我也爱乔治。哇！巧克力盛宴准备好了，伙伴们，我们赶紧吃吧！哇，这造型也太别致了，好可爱呀！软软甜甜的，不过都快要化了呢，我要赶紧吃了。快看，这是谁的大脚丫子？好香啊！
耶，把我的嘴巴都吃黑了呢！哇，好可爱的库洛米啊！库洛米，你的小天线怎么掉了一个呀？佩奇，你的耳朵怎么少了一只呀？小汽车。咦，快看，火山冰激凌！今天吃的好开心啊！你看我今天吃的好狼狈啊！今天的巧克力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！宝贝儿，来吃果冻！哇，好漂亮的果冻呀！可乐味的，太好吃了！姐姐，我没吃饱，还要吃啊？那想吃什么呀？我想吃蓝色的果冻，有没有啊？蓝色果冻没问题，你等着。当当当当，蓝色球球果冻，哇，好漂亮呀！当当当，快看这是什么？哇，水晶蓝色玉米，咚咚咚咚，我要吃！还有个水晶串串呢，哇，这个好像面条哟，我也想吃。蓝色的钻石宝石，哇，姐姐，这都是从哪里买的呀？这是我亲手给你做的，哇，姐姐你真是心灵手巧呀！那我们赶紧吃吧。果子嘴巴这么甜，再送你一个乐高小人吧。哇，这个也可以做成果冻哎，我喜欢乐高小人。先吃一个果冻面条。好像魔芋丝呀！再来一个小冰球，哎，别跑呀，小冰球！一口一个，超过瘾呢！再来一个，刚才吃太快了。漂亮小钻石哟！哇，是弟弟最喜欢的迷你乐高小人哎！儿想家了，快点吃，不能浪费！哇，我的超大玉米果冻，你们快看，喜欢吗？伙伴们来张嘴！你们想吃果冻吗？好了，今天的果冻就分享到这里了。下次想看我吃什么呢？评论区告诉我。拜拜。